我中文好，英文不太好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做家事不嫌苦不嫌累，让你轻松舒服过好日子。我赚的钱和一切都给你，让你衣食无缺，常收礼物。你都自己买比较多。我婚后对你比婚前好，让你觉得嫁给我就对了。我只疼你宠你，不欺骗你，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永远爱你。全场的人我都可以去凑。520，有没有十块？可以啦，我怕其他站。快点，要倒数了。这个还有弄，他就已经成十二年，我怎样？你确定小健会保你？亲亲老婆乖乖。脱掉了。哇！手借给你，手借给你。嗯，好像什么话都没讲哎，就要给你嘞。没有啊，还没讲吗？哦，好好。还要紧张吗？你怎么比我还紧张？因为我很紧张，最需要你的手啊。在这些日子里，我们一起开心的旅游、吃胖，嗯，一起生气与流泪，就因为彼此的不体贴。嗯。当然也有一起做了一些蠢事而大笑，回想起当初初次心动，看着笑开怀的干娘妹，现在变成我美丽的新娘子，在我面前，我怎么可能不把我下辈子用心的守护着你，让你安心的幸福的坐在你专属的副驾驶座。祝您生活快乐啊，合作无间，幸福永远要快乐。希望你们今天哈很幸运的遇到彼此，经营一个家庭不容易，要同心齐力，互相扶持。最重要的还是要早生贵子。谢谢爸爸妈妈把我养得这么大，女儿长大后就。不常待在家里，哎，不可以哭。很常做什么决定都没有经过你们同意就一意孤行了，以后的日子，你不用担心，你们会照顾我。我们也会很常回去看你们的。Disarming the fears I held high.
那我们一起白头到老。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